我是黄奕，来自广东，在一家城市设计公司工作。今天来示范如何在家里做正宗的港式奶茶。首先制作茶蛋，先煮茶，用奶锅烧开大约1000毫升水。正宗港式奶茶选用西兰红茶，我们选择市面上很容易买到的拼配西兰红茶，将拼配茶叶放入绿茶布中，再将绿茶布放入奶锅中，调小火煮4到6分钟，将茶煮出味道。接下来是最重要的撞茶过程，将绿茶布放在水壶上，将锅内茶水撞入绿茶布，撞入时迅速将锅尽量抬高。当茶水全部流入茶壶后，再将绿茶布放回奶锅上面，将茶壶里的水撞入绿茶布，茶水流回奶锅，如此反复3个回合。撞茶是为了让茶叶、水和空气充分接触，以产生顺滑感，并且减少茶的涩味。最后重新用奶锅加热茶水，让茶水回温。这就是港式奶茶的茶蛋。奶茶有热奶茶和冻奶茶2种吃法。做热奶茶，先在杯中加入1/4左右的淡奶，然后趁着茶水热的时候，迅速倒入杯中，让茶和奶充分混合。再根据个人喜好加入细白砂糖，搅拌融化即可。做冻奶茶，需先将茶蛋、淡奶和糖兑好冷却后，倒入冰格冻成茶冰，然后将茶冰放入热奶茶中。这就是一杯透心冰爽的原味冻奶茶。正宗的港式奶茶，它选用的原料是西兰红茶做成的拼配茶和荷兰的黑白淡奶。所谓拼配茶，是将西兰红茶研磨成粗细2种规格。粗茶它更加醇厚耐煮，而细茶则会很短的时间内就会出味。一般来说，拼配的比例是7分粗茶，3分细茶。但是在一些老牌的港式茶餐厅，他们会有他们自己独家的拼配的比例。我们可以往拼配茶里面加入2到3包高级的西兰红茶，也可以起到提升风味的作用。至于我们选用的黑白淡奶，其实也可以尝试使用，例如3花淡奶，甚至新鲜的全脂奶来制作，也会带来不同的风味。我们也可以加入纯冰，或者加入茶蛋直接做成的茶冰来给奶茶降温。如果是加入纯冰的话，喝到后面会没有这么腻；如果是加入茶蛋做成的茶冰，喝到后面茶味会更醇厚。我是在广东出生长大的，对于我而言，港式奶茶是一个可以带着走的乡愁。当我喝下这杯奶茶的时候，它很容易就可以唤醒我关于我的童年、我的家的那种感觉。当一个人去到异乡的时候，如果他可以安顿好自己的胃，其实也就意味着他可以把自己安顿好。